很多人一想到风电，就是满山遍野的白色大风机，但中国现在做的是把风电从地面抬升到几百米甚至几千米的高空，而且一次放飞的，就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发电风筝。在内蒙古阿拉善左旗的试验场，一块面积高达5000平方米的高空风力发电风筝成功展开。5000平方米是什么概念？大约相当于11亿个标准 NBA 篮球场连在一起。它的外形更像一个巨大的降落伞，通过绳索连接在地面发电机上，可以飞到300米以上的高空，去捕捉那里的高能量风。这套系统由中国能源工程集团公司研制，是中国首个高空风力发电国家研发项目的一部分。在这次试验中，工程团队不仅测试了这块5000平方米的大风筝，还同时放飞了2个面积各为1200平方米的风筝。他们先由氦气球托举升空，再在自然风中展开发力、收回，完整跑完一套动作。国家高空风工程总指挥曹伦介绍，这次实验重点测量了风筝在自然风条件下展开时的张力，并计算其展开特性。简单讲，就是要搞清楚风筝在真实风场里到底怎么拉、怎么飘、怎么收，才能为后续的梯形风能系统设计和优化提供准确数据。和传统陆上风电相比，高空发电风筝最大的优势就是把风电场做轻、做高、做省。根据报道，这类风筝系统可以部署在5000米以上的高度，却只需要传统风电项目5%的土地，占地减少95%。钢铁用量也可以降低90%，因为不再需要大量沉重的塔筒和基础结构。成本方面，同样有非常直接的数字，每千瓦时电力的成本有望降低30%。一个10兆瓦级的高空风力发电系统，每年就足够为1万多个家庭提供用电。在能源价格波动、减排压力叠加的今天，这样的降本幅度和供电能力意义不言而喻。为什么要把风电做上天？原因在于高空风的风速更高，波动更小，能量密度也更大。早在2009年和2012年，华盛顿卡内基科学研究所的研究人员就曾估算，仅高海拔地区蕴藏的风能，在理论上就能满足全球现有能源需求的100倍以上。这意味着，如果人类能把高空风能系统真正做大做稳，可再生能源的天花板将被重新改写。从技术路线来看，这类空中风能系统大致分为2种，一种是把发电机本身放到空中运行，另一种则像这次的内蒙古发电风筝一样，用飞行部分去拉动地面上的发电系统。联合国的相关分类里，也正是按照这2条路径来划分空中风能技术。发电风筝有一个天然优势，机载装置多由轻质材料构成，对钢材和混凝土的需求极低，这让整个系统在材料成本、运输、安装、拆除、回收等环节都更容易把成本压下去。高空的风更猛，地面的装置却更轻，2头叠加，才有了前面提到的那条30%的成本下降曲线。当然，中国不是唯一探索这条路的国家，世界其他地方也有类似尝试，比如荷兰初创公司 Keep Power 开发的发电风筝系统，它通过让风筝在空中做连续8字形飞行，带动连接在地面的系统发电。可以说，谁都看到了高空风能这块大蛋糕，但谁能真正把这块蛋糕做大做稳，还要看工程落地和规模化能力。而中国做的并不只是一只风筝，中国还在同步推进空中风力涡轮机的研发。世界上最大的空中风力涡轮机 IC500正是中国团队的产品，它大约有一个篮球场那么大，相当于一座13层楼的高度，外形像一艘巨大的飞艇，漂浮在充满氦气的壳体里。在中国西部新疆维吾尔自治区的一次试飞中， IC500成为同类空中涡轮机中第一个成功发出1兆瓦电力的机组。电力通过重型电缆从空中输送回地面，一边是内蒙古沙地上空放飞的超大降落伞风筝，一边是新疆高空漂浮的氦气发电飞艇，它们共同指向同一个方向。中国正在把风能从看得见的风车推向看不见的高空风场。对普通人来说，这一切或许还显得超前，像是科幻感十足的工程实验，但在能源转型的长周期里，高空风能这种用更少土地、更少钢铁、更多技术的方式去发电，本身就是在为未来预留空间。真正决定这条路能走多远的，不只是风有多大，还有工程团队愿意把这条技术路线走多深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会第一时间为你提供最新的新闻消息。谢谢。